本期呢，我们继续给大家讲解肠型啊，我们继续讲解这个腥味大非以后的一些其他的变化。一个就是一个常见的啊，腥无有角布局啊，那么白旗分头以后，黑旗大非啊，白旗拆。当上面这个大场啊，上面这个大场啊，就说这里有个。白棋有个星位，上面这个大场被白棋抢走以后啊，在这个局部呢，就形成一个白棋，当这里白棋有子，黑棋是大飞的形状以后呢，这个形状的一些常用的变化。作为黑棋来讲呢，这个要走的话当然是非常简单的啊，就是直接守一个就是。那么作为白棋来讲啊，接下来有些什么这个具体的变化，就是我们本期呢。需要研究的这个一个课题啊，需要研究的一个课题。当然，这边有可能是拆二啊，也有可能是其他的形状。我们呢，暂且呢就不管它。这些子呢，具体的位置啊，我们暂时呢就不管它。我们来看看白棋以后对于这个局部有些什么手段。白棋如果只是啊简单的拆二。那么黑棋就尖一个补一个，甚至于扎丁补一个也可以。同样，如果你拆三，那么呢黑棋就立，黑棋就立。这个白棋呢，也没什么好的啊，因为这里黑棋立了以后还要打入，所以在这个种情况下，白棋啊几乎，要是白棋下的话呢，他会选择一个最凶狠的下法，那就是直接点进去，直接点三三。那么直接点三三以后，双方应该如何呢？正常应对，这是我们本期呢重点研究的地方。当白棋点的时候呢，那么黑棋啊，如果是挡这边，是最容易呢。想到的啊，最容易想到的。如果黑棋挡，白棋呢爬。黑棋如果简单的搬，啊，这个是一个可以说呢新大飞脚以后最普通的下法，白棋就做活。这是我们可以说是一个啊定式。白棋搬张，黑棋虎啊，白棋张啊。由于这个藏出来还非常的严厉，黑棋接下来呢还要补一手，这是形成一个最基本的形状啊，最基本的形状。作为定式来说呢是两分啊，但是。在一般在这个当前的局面下啊，白棋先手破掉黑棋的角，套掉这个角以后呢成活啊，而黑棋呢外面虽然走得非常的厚，但是由于白棋有这个子啊和这个子的限制啊，黑棋的这个外势啊很难发挥它的这个威力啊，很难发挥它的这个威力。那么呢作为这个局部来讲，黑棋采取这个定式的下法是呢不能够满意的啊，是不能够满意的。反过来说呢，也就是白棋点三三啊，他所想达到的一个目的。既然黑棋不能满意啊，那么我们呢就要替黑棋呢考虑一些这个方法啊，考虑一些方法。那么就是当这个。白棋啊，当白棋这个爬的时候，黑棋呢，不要呢，普通的去搬。黑棋呢，一种下法就是长啊，单长，这个下法呢是比较这个有利的下法。接下来呢，白棋普通的是爬啊，是爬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黑棋呢在
搬在二路，这个是呢用的比较多的一种下法啊。白棋搬，黑棋粘。黑棋搬粘的目的呢，主要的呢是看清啊这个右边，把这个重心呢挪到这个上方。那么看清右边呢，还是有个前提啊，有个前提就是白棋外面这个子啊是相对来说呢比较厚，比较厚。接下来呢，白棋顶，黑棋挡，白棋搬。那么呢，黑棋连搬啊，是这个局部的守金。如果你单粘上，那么呢，白棋就退啊，黑棋接下来呢没有什么太多的利用。那么黑棋要搬啊，黑棋要搬，白棋打吃，黑棋呢粘上，白棋呢再打吃啊，这样呢黑棋呢可以告一段落呢，抢先呢拆在上面啊，抢先拆在上面。这个棋呢就是说呢，黑棋放弃右边的实地，转而呢取上面，这样黑棋呢外面也比较厚啊，这个这地方的实控呢也不少，以后拆了以后呢，不管这里是个什么形状，留有呢这些打入啊或者是挂进来的这些手段。多搬一个的好处呢就是说呢，以后保留啊，第一上面可以多吃一下啊，多吃一下啊，这个上面呢多个先手。第二呢，当你收官的时候，脚上呢还有这个官子手段，那就是打吃啊，白棋提，黑棋断，这个是常用的一个官子手段，大家呢可以记住一下，白棋打吃啊，黑棋叫吃，白棋提啊，黑棋打。由于这个劫黑棋非常的轻啊，非常的轻，白棋呢它是不能粘上的啊，白棋呢要不然不走。不走的结果呢就是说被黑棋提啊，白棋打吃，黑棋再提，等于呢黑棋就花一手棋能把这个脚上这个白棋呢给吃掉，这可以说呢是黑棋的这个官子的手段。这也是呢我们这个黑棋连扳的时候啊，连扳的这个子的呢，这个是好的这个下法啊，连扳的时候这个黑棋好的下法。在这种棋啊，这个下法黑棋在什么时候呢运用的比较多呢，我们可以呢稍微多摆几步啊，所以稍微多看一下呢一个布局。我们可以稍微多摆一些啊，看一看这个一个布局，我们常见的一个布局啊，黑棋走一个这个迷你中国流啊，走一个迷你中国流，白棋挂啊，这个是我们在这个高手对局中啊是非常多的啊，是非常多的。这个是这样，那以后这个棋被白棋抢占到啊，那么黑棋挂完以后，白棋点，就会形成呢我们刚才所说的一些这个变化。这个虽然是稍微摆的多了一点，但是呢在实战对局中是经常出现的，这个脚上双方啊就形成了我们刚才所说的变化，在这个脚上。这个变化呢，我们可以说啊，在这个对局中啊，他这个高手的对局中啊，特别是前几年中韩大战的时候啊，这个双方的高手啊，就这个变化进行了很多的啊这个实战啊，大家呢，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翻看一下前几年啊
这个中韩对抗的一些这个棋谱啊，在这个棋谱中间就会经常出现啊，我们这个实战中啊，这个大飞点脚以后这个变化的一例。那么现在我们来看看其他的这个一些下法。我们言归正传啊，言归正传。还是回头看看呢，这个黑棋这个大飞脚啊，白棋点了以后的这个变化啊，白棋点了以后这个变化，那么黑棋挡，然后白棋贴，那么黑棋呢退啊，白棋爬，黑棋搬这个然后黑棋粘，黑棋粘，那么接下来呢白棋顶，黑棋挡住当白棋这边比较厚的情况下啊，我们刚才所说的啊，白棋这个比较厚的情况下，那么呢白棋还有一种下法呢，一种比较凶悍的下法呢，就直接断。他的目的呢，就是说，由于当时刚才这个外面比较厚，那么我直接断，就是想呢，不从二路爬过去，想直接从四路过来吃掉黑棋一个子，那么白棋所得的目数就会大得多啊，就会所大得多。那么黑棋打吃的话呢，白棋退啊，这样。白棋当然是呢非常满意的啊，白棋是这个是非常呢这个满意的，比起这个搬啊，这个目数呢就会差很多，所以呢黑棋这个打吃肯定是不能考虑的。那么既然白棋断上来，黑棋那也是没有办法啊，也是没有办法，这个棋呢也只有与白棋作战。那么如何作战呢？这个棋大家学习啊，黑棋打吃啊，是局部的好棋。如果你就简单的尝一个，白棋一压，黑棋搬的时候呢，白棋可以强行帮助。这个接下来变化呢，虽然这个复杂，但是呢，黑棋的威胁性呢比较大。黑棋的正确的下法呢，就是打吃啊，黑棋打吃，白棋长。然后黑棋再压一下，再压一下。由于要争死，白棋现在不能在这边动，白棋也只有长，黑棋呢在虎。这个虎呢是这个局部的好形状，是局部的好形状。下一步随时要准备一虎，这个杀白棋脚。白棋如果想进活的话呢，他就必须打吃掉这一下，这个是非常熟的啊，这打吃非常熟。如果你单立，那么以后黑棋还有我们典型的啊，这个手筋老鼠头油这一点，这个棋呢，就是说呢非常难办，你只能白棋只能打吃啊，黑棋可以做劫。那么白棋要做活，那只能打吃啊，打吃掉以后呢，黑棋粘上，白棋呢再立啊，这样局部虽然能活呢，但是黑棋以后给黑棋呢留下了一个挡的先手啊。如果你立在这活，那么呢，黑棋呢打拔式先手啊，打拔式先手呢，那么对于这块棋的眼位，黑棋呢又会有呢很大的帮助。接下来呢，那个白棋如果做活啊，黑棋呢可以继续压，
压完以后呢，再拆一个，再拆一个。这样有了这手拆以后呢，上面黑棋啊已经活了，而这块黑棋呢，由于这里还有挡啊，这个已经贴了好几下呢，出头呢也比较顺畅。这个黑棋呢，不惧怕与白棋作战，黑棋不惧怕与白棋作战。如果白棋啊不肯损这一下单立的话，那么呢这个角上啊还是没有进活的啊，还没有进活。以后黑棋搬，白棋立，黑棋拖，白棋夹，黑棋打吃，白棋叫吃，这样呢局部呢还是个截杀啊。有个截杀的话呢，黑棋呢在外面呢作战呢也不用担心。可以说呢，白棋断这个啊，白棋断这个呢，这个是黑棋，大家记住，白棋断，黑棋是先打两下，打一下贴一下，再虎，这是一个呢，记住这个手段，记住这个手段以后呢，那么呢就是说，这个棋。黑棋不怕与白棋作战啊，大家记住这个黑棋这三步棋的这个正确下法。那么也就是说呢，白棋这个断，黑棋不用担心啊。当然有时候呢，喜欢好战的棋手啊，白棋在这边比较厚的情况下呢，也有这个断的下法，在实战的棋局中呢也是有的。不过总的来说呢，黑棋不用担心啊。那么黑棋搬张以后啊，双方的正常的这个形状呢，就是白棋搬，黑棋搬，打吃张上。这个结果可以说呢，是双方都能够接受的一个变化啊，接受的一个变化。最后简单的说一下呢，这个前提就是黑棋啊，当白棋这里比较厚的时候啊，在这一带比较厚的时候，那么黑棋呢应该。对白棋点角的时候呢，应该挡这边的，而呢看清右边，把重点转移到这个上面，转移到上面。如果白棋这边还比较薄的时候，那么黑棋当然不能这么选择，是吧？因为它这个薄棋和角上联络都活了的话呢，黑棋是不能满意的。那么如果在那种情况下，黑棋又该如何下呢？我们看看。那么黑棋肯定呢不肯搬张让白棋轻易联络，黑棋呢肯定呢得顶住防守啊，得顶住防守。那么接下来白棋搬张，黑棋虎，这样呢白棋角上呢就已经活了啊，黑棋外面厚，走厚了以后呢，留有啊，我们刚才说了白棋这边比较薄，留有对白棋这个方向呢进行冲击的手段。因为他脚上这个地方啊，黑棋呢还有些先手利用，这个弯甚至于在一路这些跳啊，这个都是先手，对以后白棋这块眼位可能会有一些这个很大的威胁。不过总的来说呢，走成这样一个形状呢，应该来说是白棋啊是比较满意的啊，是比较满意的。所以我们最后总结一下呢，就是说呢，当白棋点三三的时候啊，黑棋从外面挡啊，当你准备从外面挡的时候，就应该呢前提就是说呢看清右边啊，把重点呢放在上边，这是你挡的这个目的。如果啊你觉得这个棋还是那样走觉得实地损失太大，那么呢还有另外一种下法，还有另外一种下法，就是黑棋从里面挡啊，从里面挡。从里面挡的下法呢，主要呢还是这个是取地啊，这个是取地。以下的变化呢就相对来说呢是会比较这个简单一些，会比较简单一些。白棋爬，黑棋搬啊，白棋搬啊，
这个时候黑棋不能退啊，黑棋不能退。如果在没有这个子的情况下啊，这样正常点三三，当然了，这个黑棋退是没有问题的啊，是没有问题的。这是一个普通啊，我们跟普通的相比较一下就知道，这个子放在这了，是不是？这个是大飞手脚，这个棋形呢就已经不对了，这是第一。第二呢，这时候白棋搬完以后，白棋还可以不走了，啊，可以脱先了。以后你要拐，我就再粘上；你要是打拔，白棋还可以继续脱线，啊，白棋还可以继续脱线。这个立和这个爬，它总能走到一个。这样说起来呢，黑棋啊，有这个子以后再退，是就是吃亏的下法，就是吃亏的下法。那么，当白棋搬的时候，黑棋当然是应该采取这个连搬。采取这个连扳，连扳以后的这个定式呢，想必大家呢都非常熟悉啊，非常熟悉。白棋打吃，黑棋粘上，白棋交吃，黑棋打，白棋提啊，黑棋打吃，这样呢，双方形成一个非常正常的啊变化，黑棋呢。得角啊，得到角上的实地，而白棋在外面呢提朵花以后呢，也是先手提朵花以后，在这个边上获利也非常大啊。以后如果这边还有模样的话，还可以啊这个飞起来扩张啊，甚至贴起来扩张，这个呢双方可以说是各有所得啊，各有所得。这个结果来讲呢，就是说黑棋啊的选择呢要根据这个全盘的情况啊。全盘的情况，第一呢，让白棋啊，在白棋这个上方没有太大的发展的情况下呢，可以选择这个取实地的下法，取实地的下法，也是黑棋呢，比较简明的一个下法。如果大家爱好者啊，觉得就是说，这个棋啊，我是。你老师讲这么多，我老记不住，是吧？我老记不住，我下棋的时候我怕复杂啊，我就想简明点啊。那么呢，这个图啊，可以说是大家的首选啊，大家的首选。一般来说呢，它是黑棋呢不会有太大的这个亏损的地方。好，现在呢，最后还剩下一个问题啊，那就是。当黑棋连扳的时候啊，白棋他如果不想让你黑棋得实地，黑棋怕不怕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对于这个下法呢，白棋还有一种从这边扳的手段。扳啊，大家也许记得，白棋还有这么扳断的下法。其实这个呢也很简单，黑棋呢就接上。这个依然可以把角上的实地呢得到啊，把角上实地，而这个子的位置呢也还是呢这个不错的，也可以说是点在这个白棋的形上。当白棋扳断的时候呢，黑棋如果还是想不想让白棋形成刚才的变化，依然想按原部就扳啊，脑海中的变化的话呢，那么就拐吃。这个白棋也没什么手段，白棋依然呢也还是打吃，也只有打吃呢吃一个，这样呢几乎呢就是还原了啊，打吃了走了以后，这个变化呢就是还原了。那么如果白棋强行活角的话，那他就只有非常这个委屈的啊，非常委屈的这个打吃粘上，这个只有非常委屈的打吃粘上，那么呢黑棋吃，黑棋吃，白棋呢再扳张做活，那么这个活法呢就显得呢稍微小了一些啊，小了一些，黑棋就算提掉啊，或者说积极一点可以飞一个补啊，这样的话呢就是说白棋虽然活了，但是呢活的呢是非常的小，
白棋啊不能满意，以后这个黑棋有这个班或者是这个班的先手，这个白棋不能满意。白棋还有一种最极端的啊，这一个变化，大家有时候需要注意一下，就是说这个子有可能在这里啊，在这里的时候呢，白棋有可能会采取这个下法，会采取这个下法啊。他的目的就是说，白棋争子有利，前提是你不能打吃，你不能打吃，因为你打吃我可以跑，你也不能退。退了我就直接压住了，跟刚才不一样，刚才黑棋可以退。那么呢，我争子又有利啊，我也有可能呢强行就粘上，这个是大家需要注意的。不过这个呢作为黑棋来说呢也没什么好害怕的，你可以在外面啊，我们不管这边什么形状，可以第一可以考虑这个引争的手段啊，引争的手段，白棋以后补的时候，白棋如果贴着补呢，你黑棋就在这里啊，得到一定便宜以后再立下来，再立下来。由于这里有长，长完以后要收气啊，这上面还有扳，这个黑棋呢，这块棋啊是一点不用担心的。白棋所得呢虽然有，但是呢还是要看根据这个引争的严厉的程度来，从而呢来决定。一般来说呢，不用这个太担心白棋扳了。断打以后接上的下法啊，黑棋直接作战也是，就是说呢可以考虑，不过呢感觉上呢会有些勉强啊，这个棋会有些勉强，因为你争子不利的话，被白棋一扳粘呢你接下来无法啊吃到，无法吃住这两个子棋筋的话呢黑棋可以说还是有些难办啊。在这种情况下呢，黑棋考虑要首先考虑的呢是如何这个引争啊，当然如果你实在是没有引争手段的时候，那么呢当白棋在这个位置的时候，黑棋这个连扳呢就是呢稍微这个小，要小心一点，当然这个稍微呢离我们这个离题呢有点远了，对于这个来说呢黑棋就挡住啊就是可以了。那么我们最后呢还是简单的总结一下啊，简单的总结一下。对付黑棋心大飞手脚了啊，在目前局面下啊，白棋是有子的局面下呢，白棋点啊是以可以说呢是局部啊相当有利的一手，也是目前我们发现的最好的一种下法啊。黑棋有胆和挡里面两种下法，挡外面的下法呢，它首先考虑到的前提就是在白棋右边比较厚的情况下，放弃一些右边的实地，转而取向上面啊。我们简单的摆一下这个局部啊，大家需要记住的正确的下法是这个，这个是大家需要注意的。这个最后需要注意的一点，这是双方正确的一个下法啊。今天心大飞的讲座呢，我们暂时呢就讲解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